鞠俊晔最爱来到台湾后，首场在台北夜店的演出终于来啦！原定4月8号就要跟大家见面，不过因为夜店有人确诊，延期到15号。16号凌晨12点多，鞠俊晔穿着连身工作服，背着白色后背包，帅气现身在夜店楼下。1点多正式登台，现场气氛也嗨到最高点。而鞠俊晔的第一场表演，小姨子小 S 也和老公到场支持。表演到一半，她也冲上台，贴心的姐夫还准备了她的新歌《九九乘法表》。Let's go!